去追一下了。Hello， 我是欣儿，今天带大家来到花莲体验跟猫咪一起吃冰。那我们今天来到的店就是正当冰，因为我是读东华大学，其实之前就有来吃过了，那暌违已久就要再来回味一下。这间店呢为什么叫正当冰，是因为老板喜欢做正当的事情，老板觉得说大家都吃一些就是化学冰啊就很不健康，所以他就决定手做纯天然的冰淇淋，然后让大家吃得健康，然后也吃得开心。那猫猫是怎么来的呢？也是老板非常喜欢猫咪，所以就一直捡一直收养，所以店内有非常多的流浪猫。那流浪猫也很自由，就是可以走来走去，然后甚至桌子下面也有就是可以让猫咪躺躺的空间，这样子就可以一边吃冰一边摸猫猫，所以猫奴一定要来哦。正当冰位于花莲市中福路147号，开车距离花莲火车站只要10分钟的距离，冰品与甜点的价格也都非常的平价， CP 值蛮高的。店内有猫员工的介绍看板，可以让你认识每只猫猫。来到正当冰呢，就是要遵守他们的摸猫猫守则，并且呢不可以私自就是带着食物去喂猫咪，要经过工作人员的允许才可以。店内装潢是走一个台式居家风格，老板非常想普及动物与人共享的平等生存权，所以也可以在他们的脸书上看他们分享流浪动物的大小事。然后我觉得这只猫老板胖胖圆圆的，加上它的纹路长得真的超像西瓜。这边就是跳台以及猫猫的用餐区啦，旁边还有一些周边哦。店内用餐规则是每人一杯饮料为低消，并且不收服务费。那如果有其他客人在等候的话，用餐时间就会是50分钟。店员帮你挖的冰淇淋绝对没有偷工减料，都是满满的一大球，太幸福了吧。对了，现在正当冰在台北建潭也有分店咯。这是点的双球冰淇淋，芒果跟奶茶的口味。哇哦，超像直接在吃芒果的，它这个雪酪的质地果香超浓郁，而且不会死甜也不会太甜，然后没有化学的味道，非常天然。然后来吃一口奶茶口味的，它里面还有就是一些茶叶的颗粒，茶香很浓，奶香也很浓，然后就是整个就是味道非常的浓郁，很刚好，奶茶控会喜欢。吃到一半有个突发状况，就是有只猫老板突然爬到天花板上，沿着天花板上的灯架开始表演走钢索。难道这就是加码的娱乐表演吗？这位猫老板毫不惧怕高度，以模特的身姿优雅的向前迈进，最后居然降落在冷气机上方，实在是太精彩了。我问店员小哥哥，他常常爬上去玩吗？结果小哥哥跟我说没有，他今天第一次上去表演走钢索，还非常的调皮，不想要让店员小哥哥把他抱下来。猫老板倔强的做出抵抗，还好最后有成功的被店员小哥哥抱下来。这是我点的松饼加单球冰淇淋。我来到花莲怎么可以没有小米酒呢？所以是小米酒沙瓦口味。刚刚松饼上来的时候就超香的，非常有食欲，先来试吃一下。哦，酸酸甜甜的感觉，很好吃，然后没有酒的味道，清甜清香的感觉，然后那个酸也只是就是你好像有闻到一点点发酵的味道，不是像柠檬的那种。来花莲就一定要尝试跟小米酒有关的任何事情。它的松饼就是外盒会脆脆焦焦的，有点有嚼劲的感觉，它的组织也是非常的扎实。虏获一只猫猫，
还有一只小花。哎、欸，你看，你看，那边有妹子。哎、欸，真的，很正哦。喵声好难，我不想上班。明天可以给本喵放放台风假吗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嗯。看什么看？该减肥的是你，不是我。这只猫猫跟餐厅的色调超搭的，整个融合在背景里面。十只橘猫，九只胖，这里居然发现一只小瘦橘，也太可爱了吧！今天欢迎大家来到神经最多的地方，所以拍拍你的手。猫咪是每一只都可以抱的。现在他们越到了年纪又大，就不喜欢别人抱。就每一只都不抢。对。那有人领养过这里的猫吗？这其实是有一点猫。好舒服哦。哦，它张嘴巴了。好像很难跟猫做朋友，如果不想受伤的话。他刚刚对我哈气，踹手手，踹手手。如果喜欢各式宠物的话，不妨帮我买一个金钟。那如果安正的话，幸运猫猫会祝福你哦。大家拜。他已经躲在我的胸部下了。是两层门的设计，设灯亮着的时候就不可以开另外一道门。